火锅锅底吃完后还能如此利用，发生了变化。放心火锅店竟使用潲水油，假驴肉事件轰动一时。两人吧，因为吃这几回我真正的驴肉加火了的。驴火爱好者们遭遇心灵暴击。本栏目独家探访河北河间，风波过后真实的驴肉行业究竟怎样？本期平安365生活万岁即将播出。欢迎收看今天的生活万岁，我是主持人王小磊。请您回忆一件事情，第一次听到地沟油这个词是什么时候？那个时候您有什么样的反应？这词大概是十多年前第一次被大家广泛的知道，而知道这件事情背后的那些事儿却让我们觉得不寒而栗。而和地沟油紧密连接在一起的更多的都会是火锅行业。为了能够让大家吃得更放心，为了能够让整个火锅行业更加有序的良性的发展，很多人都在想办法，包括火锅协会，包括出台各种各样的标准。那现在有一些所谓的放心火锅又出了新的一招。为了让您吃得放心，现在呢，有一些标榜自己是放心火锅的店里，都会在桌子上放一瓶墨汁。在您享用完了这一顿美餐之后，您要做一件事情，打开这瓶墨汁，然后把墨汁倒进锅里。这一锅火锅汤已经变成了黑色，这样的做法会不会让顾客觉得放心呢？我们来看一下，刚才的那一杯黑颜色的汤汁，经过了几个小时的静置之后，发生了变化。下层大家可以看到，它还是流动的，而上层呢是油。问题就在这里。上层还是金黄色的油，下层是黑色的墨汁汤，这些油还会再一次的出现在你所吃的火锅里吗？接下来我们要请大家看到的是一个放心火锅店的后厨流传出来的一段视频资料。2017年1月10日，某知名火锅店被曝使用潲水油做锅底。潲水油也就是俗称的口水油，是将客人吃过的锅底进行简单的打捞后再次端给下一位顾客。从视频中可以看到，多名服务员正忙着将客人食用后的火锅油倒入一只大铁桶里，一名未戴口罩的师傅用漏勺打捞桶里的漂浮物倒进旁边的垃圾桶里。大铁桶里余下的火锅油被舀进锅中，撒上干辣椒和香料后，就由服务员直接端给客人了。这个潲水油因为它要反复的加热，那么反复的加热过程中呢，要产生很多的化学性的危害物质，比如说我们的反式脂肪酸。那么说的简单一点，那么它主要呢，它产生一种多环芳烃的物质，那么这种物质它是可以致癌的，会导致我们消费者整个的消化系统很多的癌症都是由这个物质来产生。继地沟油后，潲水油的各类新闻报道也是不绝于耳，不少商家也因此受到相应的惩罚。然而仍有很多商家还在铤而走险，潲水油屡禁不止。
潲水油、口水油对人体的伤害这么大，而且负面的报道也屡屡见诸报端，为什么有些不法的商家企业还会铤而走险呢？食用潲水油竟会对身体造成这样的危害？这种物质它是可以致癌的。什么样的原因让他们屡屡铤而走险？从盛誉美名到丑闻缠身，铝火行业究竟是自带槽点还是遭人牵连？平安三六五，生活万岁正在播出。为什么说有这么多的这个不法的商家要铤而走险，要用这个潲水油？那我觉得是三点：第一，为了口感；第二，为了生存；第三，为了利益。为了口感，就是说 有太多的企业，他觉得过去消费者他就只认那个老味道，如果他不用这个油出不来这个感觉。那么第二，为了生存，如果这条街上有一家店用了这个潲水油，那么可能它的锅底就要卖到18、28甚至10块钱免锅底它都敢卖，那么其他家的火锅店有一些人铤而走险。最后一点呢，就是为了利益。其实有很多很规范的企业它已经是一次性油了，可是没想到今天生意特别的好，那么多的消费者进来以后，但是厨房里的备料又没有油了，所以铤而走险说赶快把这个油上上去。近年来，在原国家食品药品监督管理总局统一部署下，针对餐饮行业食用油问题，全国各地都在重拳出击。那么除了我们担心的潲水油、口水油的问题，在接下来的节目里，我们还要为您介绍另一种同样会让很多人都担心的美食。大家现在看到的这张图片是2018年1月7日，这是由北京的《新京报》的一位记者拍摄下来的画面。我们从图片上看到，这些应该都是肉，但是这具体是什么肉，恐怕从图片上您看不到。但问题是，所有的这些肉流入到市场之后，它们都会有一个统一的名称，叫做卤香驴肉。和正常的驴肉不同的是，这些卤香驴肉的价格大概在每斤20元左右。但如果您做一些市场调查，您就会发现真正的驴肉它的价格空间大概是在每斤60元到100元人民币之间。为什么这些肉的价格会这么低？那么这些肉到底是什么呢？贺家镇从头上贺家镇天天都在这贺家吃火驴肉，说句良心话，都会吃这几回我真正的驴肉加火烧的。有媒体记者历时半个月偷拍暗访，发现在河北沧州河间，多个家庭作坊甚至正规企业都会利用骡肉、马肉、猪肉冒充驴肉，甚至已经形成一条从生产制作到存储运输分工明确、组织有序的黑色产业链。除了河北省内各地，这些假驴肉每天都会被成批量发往北京、山东、安徽、河南等地的一些驴肉火烧店。北京回家的还是有点那个潘家园那边店要的也是猪肉，对，他包有猪肉，别人不用。这件事情之所以还会引发那么多人的关注，是因为驴肉火烧并不是哪一家企业哪一个品牌的事情，而是一个地域的文化。如果驴肉火烧出了问题，它带来的不可估量的商业的损失，对于每个人来讲都非常的痛心。河间驴肉为何风味独具、声名远播？真假驴肉到底如何分辨？如果说这个价格很低的话，那肯定这肉会有问题。假驴肉事件过后，他们又是如何痛定思痛？平安三六五，生活万岁，精彩继续。
为什么驴肉火能够这么疯狂的生长起来，就是因为人们真正的喜欢吃这个东西，这个东西的味道的的确确是好，所以有了今天的市场。但是市场有了之后呢，驴肉从业者的整体的水平提升的却没有这个驴肉行业发展的这么快，所以说呢，这里面出现了一个不对等。他叫张海涛，是河间市驴肉产业协会会长，相熟的老乡都爱叫他驴总。从爷爷的那一辈起，张家的驴肉火烧就已经在河间颇有名气，而张海涛本人也是名副其实的驴肉火烧制作技艺的传承人。这位非遗的传人深知驴肉火烧在河间意味着什么。我们河间人在外面做生意的比较多，尤其是比较远的，什么内蒙、新疆，他们有些真是一年因为工作比较忙，一年才回来一次。对于河间人来说，不仅仅是一道小吃，它是属于故乡的味道，承载着河间人的情感记忆，还有祖祖辈辈的生活印记。而假驴肉事件的爆出，让整个河间驴肉行业都蒙上了焦虑的阴影。其实说起来，真正的好的驴肉，无论它的营养价值，无论它的色香味，那一定是比假的好很多。其实在日常生活当中，您还是会有一些方法能够去鉴别它们的。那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网上流传着很多真假驴肉的辨别方法，而对于跟驴肉打了几十年交道的张海涛来说，却有着自己的一套。一般的这个真驴肉呢，它的这个气味呢是比较清香，然后呢从颜色上看呢，它是稍微的有这个浅色的这个红，不像这个马肉似的这个颜色那么深，另外呢它的那个纤维组织呢比较密，切开之后这个切面呢是比较平滑的，不会散。但是即使对于张海涛这样的行家来说，仅凭外部特征也很难完全判断出肉质的好坏，而最简单的办法还有两个。一个是要认准价格，如果说这个价格很低的话，那肯定这肉会有问题。另外一个呢，就是去一些品牌的店，一些店经营的有一定规模，然后想长期经营下去的话，他肯定会对自己的品质有一定的这个掌控。在假驴肉事件爆出后，河间驴肉行业的从业者们也在积极的思考和行动，他们不再只关注自家的手艺和口味，还在想方设法的保护自己，保护河间驴肉这个百年招牌。也是一直在想这个办法，因为这个驴啊都是散养，农户散养，所以说溯源的话呢有一定的难度，它不是正式的这个养殖场大规模的养殖的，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呢基本上有品牌的这些这个生产厂家呢都印制了自己的这种logo 的自己的这个品牌的这个包装袋，就是如果别人想仿冒我们这个袋子的话，我们可以很清楚的这个分辨出这包驴肉这个袋子是不是从我们这个加工厂出去的。所以这件事情就会引发了很多很多人的关注。那么驴肉火烧之所以今天会成为一个大家关注的事件，不仅仅是因为它的美味，更重要的是它背后蕴藏的几百年的文化传承和技艺的传承。而对于技艺，有很多人始终在孜孜不断地追求着。他是张海涛的爱人亚娟，十多年前两夫妻靠手艺起家，闯进了驴肉火烧这个行当。他们并不满足于师傅传下来的老手艺，在这小小的火烧身上下足了功夫。真正的一个火烧的这个味道体现啊，80%就在这个皮儿上。虽然说很繁琐，虽然说这个物料驴肉啊越来越贵，但是我们从来在这个人工上呀，这个不省一点儿。做火烧的面皮里揉进了上好的驴油，在高温的炙烤下，面香和驴油的味道相融，产生了奇妙的化学反应，而它的口感更是将酥脆和柔软同时做到了极致。外面的这个皮儿预热，瞬间的这个然后收缩，把里面的水分锁住，里面膨胀，吃的时候呢外面咬上去呢这个特别的酥脆，再咬到里面去呢里面就是非常的这个松软。
驴火如果只有驴肉和火烧组成，那离完美还有一步之遥。河间人在吃驴火的时候，心里还有一个放不下的执念，它可谓是驴肉火烧里的神来之笔。焖子做的好坏呢，直接影响驴肉火的口感品质。汤里面加入这个驴油，然后呢把这祖传的这个秘制料包啊放到这个汤里面，一直煮出这个料的香味，然后把调制好的这个红薯淀粉倒入搅拌至成熟就可以了。就这样，一个小小的驴肉火烧，吃在嘴里唇齿留香，留在心里是手艺人的厚道与虔诚，刻进骨子里的是河间人的自豪与骄傲。河间驴肉火烧之所以会有今天这样的名气，并不是哪个品牌、哪个家族、哪个企业一家努力的结果，而是几百年来的传承，是那些手艺人的兢兢业业，甚至是那些食客们懂得吃、会吃的人一起去创造的一个地域饮食文化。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我们作为一个食客，也不要仅仅去贪图便宜，让驴肉火烧、两个火烧、一碗驴杂汤回到它真正应该有的市场价格上，这就是我们在为驴肉火烧做贡献。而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假驴肉事件也许是驴肉火烧重新焕发光芒的一次契机。这里是生活万岁，我是主持人王小磊，我们下期再见。2019年4月6日，在浙江省温州市苍南县桥墩镇的一处斑马线前，发生了一起三车连撞的交通事故。上午11点钟，驾驶白色宝骏轿车的林先生看到有行人通过斑马线时，便停车让行。驾驶大众车的马先生见状，也停车等候。可就在两车刚停稳时，一辆货车就追尾了大众车。事故造成货车车灯与保险杠损坏，被追尾大众车车灯损坏，宝骏车尾部凹陷变形。经民警判定，货车车主因未保持安全车距且未减速，应负事故全部责任。在此，平安365要提醒广大驾驶员，驾车行经路口应提前减速，遇到行人过斑马线时应停车让行，文明驾驶，安全出行。